近日，周海媚在新剧中的表现被大家拎出来吐槽，若干年过来演技非但没有进步还退步了，时时刻刻瞪眼直牙，实在让人出戏。接了几张图给大家感受一下，于是网友炸了。要知道周海媚当初在倚天屠龙记中的表现得分可是很高的，有网友说现在重看当年的倚天屠龙记，发现周海媚发火的时候也喜欢瞪眼睛，但除此之外还有很多更灵动的情绪表达夹杂其中，俏皮、可爱、可怜、委屈等等。然而如今这次周海媚出演的天后好像无时无刻不在瞪眼，直愣愣的，大家直呼辣眼睛，甚至有人吐槽说一看到她就快进。有网友觉得出现这种尴尬场面的原因可能在于周海媚还不习惯美瞳，所以整张脸都很不自然。也有观众觉得她瞪眼是在努力表达我是坏人我很生气的中心思想，但演技可能确实退步了，所以不够自然。但毕竟有时光滤镜，部分网友表示虽然瞪眼确实夸张但还是能接受的。网友们的失望完全可以理解，很多人是带着当年的情怀来看周海媚的，但期望越高失望可能就越大，对比之下产生了落差。看官不妨冷静下来，多想想好的方面，比如他可能只是拿错了剧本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